情侣夫妻接吻，爱意满满，看起来好浪漫。与另一半接吻，内心甜蜜蜜。没想到居然有研究指出，接吻可以减肥，到底真的假的？有可能啊，因为会热啊，然后心跳会加快，蛮有可能。接吻应该还好，它没有太多就是运动或者是消耗能量，就只是一个动作，也不会消耗到卡路里。接吻真的能够减肥吗？大多数人觉得太夸张了，但医师认证是真的。以人体来说，平常没活动时卡路里消耗小于一大卡，但一接吻就能消耗2到26大卡，而且是以每分钟计算。更提到接吻时会动用全身，包括脸部24条肌肉，还有身体112条肌肉，一共有136条肌肉会动起来，因此每天接吻3次，每次20秒就可以减肥。另外一个人拥抱起来，热情的亲吻的时候，你可以用到20几个脸部肌肉，加上100多个身体上的肌肉。接吻不只消耗卡路里，还好处多多。每天接吻3次以上，爱情快乐荷尔蒙会上升，还能够维持24小时开心，更能让压力下降，皮肤变好。在亲吻的时候，我们的爱情荷尔蒙跟我们的那个快乐荷尔蒙多巴胺都是增加的，我们脸部的血液循环是增加的，而且我们的胶原蛋白跟弹力蛋白也会增加生产。接吻消耗卡路里，还有最佳时机就是早晨和睡前，有另一半的看过来，接吻减肥，连皮肤都会变好。冷知识让人好惊喜。记者高雄采访报道。我是方彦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彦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